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分享一种绳结，它可以用来在树上绑东西，比如说吊床、帐篷等。首先呢，我们打一个半扣，将绳子收紧呢，预留2个手指的空隙，然后在这个半扣的绳圈里面缠绕3到4圈，缠绕的同时将这个绳子收紧。这个就是系木结，它的功能和它的名字是一样的。它的优点就是打法简单，而且非常的牢固，即使用力拉扯也不用担心它会散开。最后我们拉动2端的绳子，将这个绳结收紧。可以看到这个绳结的摩擦力还是很大的。传说呢，这是一个樵夫发明的绳结，它是在一个半扣的基础上，然后呢，在主绳上缠绕了4、5圈。所以说，用在贵重的物品或者是人身的自身安全。我们最后在绳尾的结尾，最好加一个半扣或者是一个活扣，这样呢，这个绳结就非常的完美。好了，今天的绳结小技巧就分享到这里。更多的绳结小技巧，请关注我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，拜拜。